好，我是越南小黄。今天我给大家看玉米放在这里吧。如果太阳的就不会什么，但是下雨以后，这里有很多水啊，这样一周末它们就发芽了。如果下雨一周末就发芽了，所以虽然我们也用那个帆布，蓝色的帆布已经把玉米盖起来了，但是还有水在地上吧，所以我怕它们发芽。今天我要把它们去那边的地方，就是那边的帆布已经坏了，因为有下雨有太阳，然后一凉它就坏了，所以要用这个新帆布放在那个的地方，盖起来了。好了，那大家跟我一起做吧。给大家看，有很多水，这样，大家看，水的，这样玉米就会快发芽，就会坏吧。给大家看我们的老帆布已经坏了，这是新帆布。
我已经做好了，那今天我的视频就在这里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